如果你程式就没有写错，哦，那其实执行程式的话，哦，特别注意就是专案上方按右键，哦，执行为 Android application， 这样的话就会传送到我们模拟器去了，哦，反正每一次都一样，哦，那记得就是要把你的模拟器给建立起来，哦，再把它启动起来，那丢过去之后的话应该在你的画面上，哦，就会跳出来了，那你就可以做一个测试，哦，那再来的话就是说确定按下去之后的话，比对密码。假如我密码是123456的话，那当然这个地方错误，我就把它清除掉，打一个正确，要能够出现密码正确 ，OK 的一个讯息出来。那这个地方 TOS 要怎么做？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OS 的效果哈。当然我们是在 B OK 的这个 button 哈，这个按钮上面做那个。做设计，那后面也是一样，哦，我们用贴上只是改一个前面的名称而已，哦，顺便讲一下，因为这个字如果，哦，假设你觉得字这个太小有没有，如果你要变更字的大小，可以从那个视窗里面的喜好设定，喜好设定里面的那个一般事项展开来有没有，这边有一个叫外观，外观就会有颜色与字型里面的基本，哦，基本里面的文字字型你把它按编辑，这边就可以改一下大小，如果字太小的话，哦，你可以把它改一下，或者恐怕记一下，哦，这个喜好设定里面，哦，一般事项里面的外观颜色字型基本文字字型，哦，就这样大概五个，然后五个，然后按编辑六个动作就可以进到这边，那如果你觉得字太小的话，哦，它原来是10，啊哦，你大概可以改到14，啊，因为我怕说我这样效果录下来效果不好，我把字放大一点好了，这样看的会比较清楚一点，按确定，好，字就放大一些些，好，这样看会比较清楚一点。那程式部分的话呢，或者是说那另外就是说你要让这个程式编辑区放大一点的话，这边有一个什么呢，有一个按钮嘛，你可以把它讲最大化，就是说按下去之后呢，中间的写程式的地方就会是最大，旁边两边都会怎样，都会缩起来，啊，但是如果说你又要看专案的话，你就怎么样，再把它按回来，就缩放回来，它旁边两边就出来了，哦，你可以透过这个地方去做调整，那习惯之后你会发现这个编辑器还蛮好用的，哦，那再来我把它展开来，哦，OK， 那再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说我要判断什么，判断这个上面打进去的到底是不是密码，所以呢第一个也是一样，要先什么取得里面使用者输入的，对不对，那使用者输入的部分呢跟前面一样 string s， 然后呢用 get 有没有一模一样的 get test to string， 然后把它丢给前面这个 s 去储存，那我怎么判断说它到底是不是123456，那这边特别重要也是 if 小括弧有没有，用 s 是一个字串，字串里面有个方法点下去之后有个叫 equals，或者你打一个一啦，它也会跳出来 equals， 你就选 equals，哦，然后呢如果 equals 就是说相等的意思，因为字串不是数字所以不能用等号，哦，不能等号，不能等于等于，那个是给数字比对的，哦，你如果字串的话呢一定要 equals， 如果 equals 这个字串123456的话，如果相等做什么事情呢，就是跳出一个 toss，那这个 toss 的内容的话呢就是密码正确，反之的话呢就是密码错误，那我们这个地方，哦，写的时候这个地方 toss 怎么写，哦，然后 else 就反之啦，也是一样，所以你打完一次之后的话把这个复制贴上改一个密码正确改错误就好，那 toss 的部分，哦，要怎么样建立，基本上，哦，流程非常简单的，哦，第一个你就打一个 toss，这吐司的英文单字嘛，点下去之后的话它会出现一个叫 make， 哈 make test， make test 就是我要在吐司上面放什么样的字啦，哈 ,OK, 那这边按一个 enter， 第一个的话呢它会有三个参数，那其实用选的就好了，其实也不用背了，哈，第一个的话你可以用什么，就是 context， 它问你要用画面控制器是谁，那你可以用第一个选项，应该算第二个选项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它会自己去抓画面控制器是哪一个，那抓到基本上就是现在的那个 main activity，哦，OK 那点两下就好，
再来的话呢，文字的部分里面要输入什么，就是密码什么，密码正确就好。所以这边的话你就打上密码正确。然后呢 duration 是什么，就是说你要停留多久，停留多久只有两个选项，一个是1000，一个是3000。1000的话呢就是一秒钟了，它的单位是毫秒，毫秒的话就是千分之一秒的意思，毫秒哦。那如果打3000的话就停3秒钟，那只有这两个数字而已。如果你打5000，它还是停3秒钟哦。你打10000，它还是停3秒。那当然你不要乱打别的数，但到时候会有错误出来哦。那或者是说你打一个什么，打一个 toss， 它里面也有一个什么常数，就是所谓的常数，就是说它可以自动帮你对应到它应该的数字。toss 点下去之后，它就出现呢两个选项，一个是 lex long 就3秒钟 ，lex short 就是1秒钟。哦，那我的习惯这样，我有的习惯就直接干脆记三秒钟就好了，哦，就打3000，最后再点一下，点什么？点 show。因为你最后的话要让它秀出来，如果你没有点秀的话，很抱歉，它就不会跳出来。即便你已经建立一个 toss， 它就是不跳出来。所以这样的方式的话呢，我们很快的有没有就可以建立一个 toss 啊？所以特别注意哦，你就打一个 toss， 点下去有没有 make test， 然后 get application context 密码正确3秒钟，最后记得什么点秀，这样子就吐司就跳出来了。OK， 其实这个吐司还蛮好记的，之后有时候要跳一些讯息就直接用 toss 把它跳出来，然后让使用者知道，或者有时候 debug 的时候啦也可以用 toss， 因为我如果不知道说这个变数里面到底是什么的话，我也可以怎么样在这个值里面，哦，把它放一个我要跳出来那个变数，或者计算完的结果，有时候你不知道到底是什么的时候，你可以写一个 toss， 它就把那个值给 toss 出来，那你也可以知道说哎，到底程式里面这个变数里面到底放什么东西。好，那再来的话密码错误其实就可以把上面这一串嘛复制贴上，然后把正确改为 错误就可以了。那这边是 else 反之，也是一个大括弧。那这个结构的话 if 做小括弧，然后大括弧一次， else 大括弧一次，这个结构就 Java 的结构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要慢慢熟悉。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如果正确就会跳出 toss， 比如说12345 6确定密码正确，如果你少一个比如说再点击密码错误，因为它是用 equals 来比对。那这个部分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这里的话程式码也在云端上面，各位再把它往前推一下，滚轮往前推它就放大了，可以画面还给各位一下。